我再拿一个薯条，沾番茄酱。我快要吃完了。太快了，爸爸吃太快。爸爸不要吃这么快了。你还有？对啊，我还有这么多，你要吃吗？好啊，没有，剩下一点点。要分享。以后甘愿多点一份薯条嘛，莫点莫香鱼。对啊，就一块那个东西，然后给你弄一点美乃滋，这样就打花了。那你连生菜都没有？有啊。现在高丽菜那么便宜，好歹给我夹两片吧。爸爸吃完了。你吃太快了啦，不要吃那么快。耶什么耶啊？哟，你看你还有，你看你还有。好了，慢慢吃，慢慢吃，慢慢吃，爸爸。